新世界阿弥陀经。各位小芳、陈弟兄，大家好早，咱再去继续过来讲解极乐净土。啊，西方极乐世界有真济佛菩萨，弄个弘法利生，讲经说法；有诶天上伫讲经说法，有诶伫地上讲经说法。我伫莲花之上讲经说法，啊，各国所在拢有真侪菩萨咧讲经说法，这是西方叫做世界，这么殊胜的世界，所以咱每个人若往生去的时，大家甲咱祝福，就希望讲咱会当往生西方叫做世界佛净土，这是非常的殊胜。但是咱人还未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咱现在要一只充满着怨叹、充满着斗争、充满着早去欺骗的世间的事，咱怎么办呢？咱要安怎呢？要走走未开脚，唔走社会这么乱。啊，若要走呢？要真正我都对西方极乐世界去无？这是一个谜底数。哦，你要安怎去西方极乐世界？要安怎去呢？就是念佛上好的法门。所以我一再的强调，一再的哈，那遵照贵国先师王禅老祖的慈悲开始啊，咱大家爱去多亲近咱厝边头尾遐个出家修行的出家众啊，出家法师，啊，咱多参加念佛。都参加修行、参加禅七、佛七的，啊，平常时都亲近这有修行的法师。当然，若无修行的，哦，咱亲近的无什么利益。咱爱亲近有修行的法师，咱都亲近啊，咱请伊慈悲甲咱开示，予咱一条路，时时对你念佛，咱爱时时去护持咱厝边头尾的道场。啊，咱护持这道场呢，都护持咱的心；护持道场呢，咱就护持咱一条路，为滴西方叫做世界这条路。所以有的人对护持道场真无认识，你讲哦，我提钱去学庙里开呢？事实上，唔是你提钱学庙里开。啊，咱功德要做功德回向给祖先，咱唔知要安怎做的事啊？咱只提起法师呢。是哩咧，法师咧，啊，写师父主持师父诶，伊嘛是爱上经，然后替你祈求佛菩萨，将这功德化为转化予恁的祖先，转化恁的完成这组上定，哈、啊，消除业障啊。所以，咱去道场的布施，甲是去别位清清菜菜提起红开，无共款啊。各个爱正确认识，啊，咱到道场的时，咱除了拜佛以外，咱爱要一心一意来供养拜佛，咱过来也要念佛，也要祈祷。那么要做啥呢？咱爱多亲近，咱全省、全国、世界各地咧，咱附近呐、啊、有这个寺庙啊。道场啊，咱多亲近。我相信各位，恁会继续。大足大的福报啊！那无只烦恼一大堆，唔知要安怎讨。啊，咱今日咧是咱的广播节，哦，广播节啊，咱真正欢喜，咱只即感谢着咱广播界的遮个亲朋好友、大菩萨。啊，咱啊足感谢着咱中国人间净土功德会。
啊，所有的会员啊，恁每个人100块，啊，来扶持咱这电视啊，这个播出。啊，那各位恁的功德、恁的爱心啊，因为有恁的扶持、恁的布施，每个月100块，甚至有诶1000、2000、3000嘛有。啊，来扶持咱这个时段，透早这个时段呢，下好大众呢，得到无限的发益。咱暂时无时间先去亲近师父啊，咱会当听先听这个妙法。啊！只要感谢咱所有的会员，只要祝福所有的会员，恁会当家内平安，啊，心内安详幸福。啊，咱也足感谢咧，咱台中啊，台中广播，台中广播咧，啊，那是107啊，啊频道，啊文平先生，庄文平先生，哎呀个。啊，花园董事长文平先生啊，伊个台中广播每一工早时6点开始啊，吼嘛转播咱这个都啊，这节目这时段这个妙法，好伫坐伫车顶的朋友，是要上班要赶路的朋友啊，会当伫车底咧，啊，伫车底咧，会当听到正好的时段，正好的这个都对心灵有所帮助的。咱也足感谢着台中广播，嘛是真正感谢着咱台视文化。台视文化，咱的陈泰然是经理咧，哈、啊，恁的支持，哈、啊，恁的共同来扶持，好、啊，这个时段咧，会当按时，哈、啊，按这时间咧，哈、啊，直接播出，啊，解决真侪人心理未安咧，啊，佫感谢着，哈、啊，咱所有台视啊公司咧。咱遮工作人员，所有的工作人员呢，恁的慈悲，恁即是菩萨的化身呐、啊，菩萨的化身。那么咱做一个广播界的亲朋好友啊，咱对广播的内涵呢，咱爱有道德，爱有良心，咱绝对唔通有无中生有。对一件代志无真清楚的事啊，咱唔通随便去报出来。因为恁都是菩萨的化身，恁的心、口、意，拢是菩萨的化身。恁所讲的话咧，就所讲的这社会动态咧，是要安抚大众的心，唔是要来扰乱大众的心嘛、啊？啊，所以啊，咱唔通用咱的嘴啊，讲出这个咧，啊，危害社会和社会大众心理未安呐、啊。那安尼罪过，咱自己去担。未好，咱若是讲一个报道一个消息，另外一面去劝化大众，和大众得得心安的时啊，我相信呢，你胜过做七七金庙。虽然咱这广播界除了只要感恩着咱的啊广播界的亲朋好友、甲工作者以外呢，咱啊希望各位咱也感谢广播的人员。本段节目由中港道场圆然法师暨全体贤士同修赞助。各位师兄陈弟兄，今日是广播节，这定这个广播节啊，是对一个工作者，哈、啊，广播工作者一个尊敬，哈、啊，嘛是予咱对这个广播工作者一个检讨，自己的检讨。检讨以后咧，佫精进。我嘛是爱检讨，前几工我咧一直嘛咧检讨讲，啊，我是中间咧，说这话是毋是有如法无？是毋是要带来予大众心的不安无？若、啊、是不安者，我一定爱忏悔。啊，这是一个专业工作的责任。但是相对的，是咱全民所有的人嘛，是一个广播节。咱有一支嘴，每一工在说法。咱做老师的，逐工在教学生，恁的伟大，恁的嘴嘛是广播啊。心、口、意，咱的身躯，咱的嘴，咱的意念，心、口、意三业共用，诸佛菩萨来弘法利生。啊，讲一寡有益大众的话啊，
讲一寡予大众会当得到安详、得到快乐、得到幸福、得到信心的话，这是非常的重要。啊，咱即个伫世间即中间呢，啊，有个人呢用一支嘴伫食饭，哈，伫一讲话伫食饭，这嘛是伊的另外一面普度众生的方法。有迄个滴滴做滴滴做，但是每个人拢离不开一个嘴，咱这嘴好要讲的话，咱爱特别注意啊。所以咱三藏十二部经，其中十二部经其中一个项目咧，自说自己家己讲话，家己听，自己家己讲话，家己听，这个法是非常非常的殊胜的妙法。啊，曾经咱一位信徒先生，伊是真无口德，出门啊出嘴拢骂人，出门了了啊，都要去找人算账。啊，有一天朋友甲带来先佛寺来拜拜，来咧吼，我看这个人诶，啊，嘴型咧，感觉口德无好，我讲某人啊，你真好讲话，讲哈，但阮庄诶人无人去比较好讲。哦好哦，你的广播器、广播器无故障哦，嘿咯，我即阮老爸生我就安尼啊，老爸生我，我的广播即个广播即个器具咧，麦克风咧，就是世界赞咧啊，哦，怎么得一样样啊？我你讲话这人眼都必须咧，我管他呀，我讲是我欢喜讲，我就我欢喜讲我的啊，我眼都必须有反反应过哦。要犯什么因果？我欢喜就好。哦，伊听，那我这人家讲真久。到尾我讲三藏十二部经，啊，其中一个就自说自己讲话，家己听。你等伊，吼、哦，你要口舌口才要搁较好咧。我教你一个上好的方法，你对镜讲，啊，讲话家己听。无论骂人、错人啊，吼、哦，这阿里讲安那，你这家己听，你家己点点听，这安尼是，你阿摆你讲话搁较功夫搁较好进步，吼、哦，伊足欢喜，啊，老师啊，我今日就要吹讲如何变一个名嘴啊，名嘴就对，我甲讲你安尼做足好诶，吼、哦，等于就真正咧，啊，就用这件，啊，后尾伊就要创三块件，三块，我上好。啊！伊就创啥地行咧？对，安尼直直讲，讲话家己听，直听到尾咧，懵袂直直压起来，直直压起来。啊！直讲诶，家己煞跪落去，怎毋敢讲，家己来哭。我第二天吼、啊、就变起新闻事，讲老师，你是有够夭寿，我煞夭寿。你安尼吼，叫我看镜讲话，我要训练。啊，这个三皮镜咧吼，我感觉在讲，我只要讲一句，那三个人在干嘛？啊，我三直直讲，我就爱讲家己听咧，讲人要骂人啦，糟蹋人话，我继续讲家己听，拢是真侪人在糟蹋我，我家己惊一下懵袂，你行起来，第二下我就跪落煞哭啊！我发觉过去我的错误，过去我的无耻，过去我的功过傲慢啦，啊，就认为自己上敖。原来周边差厝边头尾人都是同款，啊，伫甲看。我足忏悔的，足忏悔，足忏悔，一直甲你发忏悔。我讲你的话会使你搁讲，但是你搁讲爱。讲有一个，予人有生命的活力，予人有信心的话，你开始用讲，唔通像过去垃圾话三字经拢直直讲讲出来，那安尼无意义啊！你换转去，你去看卖咧，你去讲，伊就真正转去咧，伊就开始咧换讲好话咯。啊，伊就去读四句人啦，学读四句人啦，吼、哦，就讲讲好话四句人的话，吼、哦，就开始讲赞叹。啊，好歹事拢去用赞叹的方式，家己练，愈练呢愈欢喜。伊里面讲的是看到人在欢喜，哦，人在拍拍啦，人在合掌啦，人在欢喜啦，欢喜个安尼呢，愈讲愈兴趣。结果就安尼练一阵了呢，变认真个人，真敖讲话人。所讲的话呢，伊就是那是麦克风。我讲你这就佛
菩萨的化身，神的化身啊啦。所以真真正正佛菩萨神的化身所讲的话咧，拢是伫教化大众，教化咱找起本本的良心的本性。这点咱必须爱有正确的认识。所以只有信徒先生啊，到尾一整个人，吼、哦，发觉哦，你若变得安尼，伊讲啊，都是老师教教。好、哦，我甲发觉过去恁拢对恁不起，非常的不足啊，我唔对起啊。哦，所以咱这个信徒先生啊，伊嘛是伫广播啊，照一个随的讲，有一个妙法。啊，你若看了报好的报纸的内容好的，你就来报给大家知。看了杂志咧讲，吼，出名头尾人也知。那这嘛一种知识，予人一种信心，一种生命。这等下佛口佛祖有嘴唔讲话啊，菩萨有嘴会讲话，讲足济足济有益大众的话啊。这菩萨有嘴咧，这多嘴婆，多嘴婆所讲的啥，是要爱咱好，心性老母娘顶咧，嘛是拢爱咱好，共款的意思。易经是大学。各位十方的知识，啊，咱人伫世间啊有三界，啊，咱的修行嘛有三界，啊，咱的娑婆世界地球上所有所显现的啦，伫咱身躯上，咱周围的拢有三界。咱有的人修行讲，哦，我已经脱出三界啊，哈，得意洋洋，我还未得出三界咧。也是人，有人讲咧，哦，某某人你已经出三界啊，这个人无开悟，妄语，你就莫空欢喜。啊，咱过来学习这三界，啊，三界咧，欲界，咱讲足久啊，拢讲过啊。过来色界咧，就是物体的色界，看得到的物件的色界，哈，声音的色界。啊，五官的世界，是五官的世界，目睭、耳啊、鼻腔、嘴齿，哈，甲身躯，五官的世界。过来才有无世界，无世界是咱思想意识的世界。啊，咱即摆要来讲这个世界，要来世界来讲，讲到咱的心啊，咱的心，心的佛心，啊，佛心内底冇目睭，冇耳腔，冇鼻啊，哈，冇嘴齿，等等的。哦，那么咱这个世界，咱人活的世界，咱有这个嘴，那是在广播，今日广播者，和咱社会真济现象、人心的引导方法偏差去，咱广播人员嘛负足大足大的责任，咱嘛负真大的因果。社会安详，大众心灵的安详，心灵的幸福，心灵开发到无限的大智慧出来时，咱广播界亲朋好友、工作者，恁的功德是非常非常的大。若是因为各位恁的报道、恁的广播啦，哈，所吸收、所接收过来的新闻无正确者。好，那么所做的社会乱象啊，因果恁爱负一半，因果恁爱负一半以上。啊，写文章的人伊嘛爱负因果，但是啊，咱要报道的广播的人啊，哈、啊，咱爱了解到这件代志的事实真相，安尼咱才来讲。啊，那无只，咱爱反因果灭火，咱一天赚偌济钱呢？薪水一天偌济？啊，你一天偌济？比如一天一万块，好你好无？两万好你好无？但是你造成社会成本啊，这是无计其数啊。那么咱敢行得了？行不了。所以咱广播界所有的广播的工作者，才给人致最大的敬意。无恁会牺牲三更半暝，透早人阿咧困，恁着整装出发，收集各种的资料，
或者讲恁各种各种的资讯啊，一寡好消息咧，咱拢认真要报予大众了解。或者咱圣贤所留落来的文章啊，还是法语等等的，咱要报予大众了解。但是啊，咱爱记哩，咱啊本着职业道德非常的重要，职业道德非常的重要。咱啊违背着职业道德无中生有的事啊，这因果你爱负，恁囝爱歹，恁爸母祖先嘛是爱甲你斗歹。那安尼是啊，我相信恁袂好啊。若是故意啊，伊就真正正确。哦，真正去判断是非的立场来做这广播，哈、哦，把所有的妙法讲予大众知，恁咧吹着菩萨的化身，就佛身啊啦，佛身啊。所以即是指是心是佛，是心是佛，是吹者佛口佛口佛口。所以可以是方成的些，咱人伫世间。无论是伫广播界的朋友嘛好，啊是咱各行各业的朋友嘛好啊，咱这支嘴爱特别注意。咱因为地球在转呢，一秒钟诶，含太阳呢，咱在转在西安的时啊，已经一秒钟呢，就472公尺，472公尺，遐远一秒钟含太阳在西安刮过安尼是472公尺。若是咱做一恶业一个口业的时啊，你四一秒钟射得过472公尺，你永远收袂倒来啊！这个业咱爱甲你去担，爱负责。最起码咱一个心内，咱讲唔对的心嘛，吼，咱会当吼自己甲你深深去体会到那是第地狱的境界。告一是方程式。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。若要离开世间啦，你要找菩提啦，是真困难的代志啊。但是咱人唔知因因果果的利害关系，所以制造事端，制造是非。尤其即个选举要到啊，咱一寡照用广播器啊，广播器啊，厝边头尾讲到暗时人困袂去，啊，二是透早就起咿咿哦哦咧。那这个那是真闹热啦，但是啊，所讲出的广播出的话啊，这语言那不是你面想的，骂别人，啊，骂来骂去啦，拢讲别人的是非，家己拢将来无去检讨着家己的对啊唔对？那么这种诶，那个损害咧，这种嘛无效，这种人危害社会的人，啊，无根本就无智慧，无替他人来想啊。无一个佛心，因为佛心无开发出来。佛心若开发出来时啊，啊，伊就袂做只糊涂事，批评他人啦，对啊，唔对嘛讲，对嘛讲，胡乱讲，讲一大堆啊，人呢哦骗一寡咱只老辈的，骗老辈的想讲哇，安尼我就投票给伊啊，事实呐安尼拢错过去啊。即摆咱的老辈的资讯发达，清清楚楚，唔是现在讲骗骗，想讲安那好你骗你去啊。所以咱要做政治的嘛好，啊是卖药的嘛好，咱卖药的人啊，啊卖药的朋友啊，恁爱注意，无熟悉的药啊，咱唔好卖，咱若卖的因果你爱歹，歹因果咧，你该来负责。哦，所以咱广播咧是真正好的工具，人甲人感情的沟通的工具，但是啊，咱爱用的非常正确，有益大众，大众有所帮助的，会当心安的，才是真真正正的广播的妙法。今日时间的关系，到这段落。